这是我第一次在上学的时候化妆，因为今天下午我有一个 ensemble 的演出，既然是演出，那当然要稍微的收拾一下我自己了，也期待下午的演出。哇，这么多歌吗？今天有？哎呀，烦死了！虚焦啊，但歌还是挺多的。哦，这么多，那能演一个多小时吗？耶，好激动啊，跟看演唱会一样。
的海洋还没能抵达，就这样一步步牵手往下，说好的约定啊，十年很快到了，那就是我